刚那首歌，讲的是水果，这首歌叫做《每一只鱼》，写的是卓兰。卓兰那边就是有四种好吃的水果，应该算他们的四大名产是葡萄、杨桃，然后柑橘还有水梨。这首歌其实就是把四种水果写在里面。用的是台语和那个四线腔的客语，不知道这边有没有人就是会讲，客语或是四线腔，尤其是四线腔的客语。就我其实是不会，我不是客家人，所以我不会讲。但是当初是，卓兰那边的大哥大姐，所以他们就是帮我把原本的台语也翻译了一个就是四线腔客语的版本在里头，然后我自己觉得很可爱，所以就把。就是他们翻译的部分要留下来，然后这首歌叫做《美丽之源》。美丽之源的原因是因为卓兰那边是一个平原，然后那边有一条溪水叫做大安溪。他们都说大安溪的水很甜，然后就是孕育了整片土地一样。好，听听看。好，美丽之源。Thank you.